你有一条来自国宝的留言，请注意查收。雨林、湿地、瘴气弥漫的土地，这里是南越之地，也是2000年前秦始皇眼中一块诱人的沃土。赵佗便是奉秦始皇之命而来，征服五岭之南的江山，也是他为汉代守护一方平安。《史记》中记载，这位来自中原，有可能是中国历史上待机时间最长的王。从外表上看，他就是个越人。王二代赵默即位时，历史已经进入汉代。在他死后不到20年，南越国被汉武帝的10万大军所灭，而他的墓葬安静地在地下。1983年被发现的这座墓室，呈现给世人一个汉代御史艺术的巅峰。玉本是美好的石头，中国人赋予了它丰富的生命和意义，可以象征品德，可以炫富，也成为生死的陪伴。到了汉代，玉器出现在人们生前死后的各种场所，从礼仪到装饰再到器用，记录了一个朝代想象力的维度和气度。南越国虽然身处统一国家版图的边缘，却和中原地区对玉的追逐一样浓烈。喝酒有玉杯，穿衣有玉带钩，挂在脖子上的项链，系在腰间的玉佩，甚至连下棋也要用温润的玉棋子。南越王墓的主人赵默显然是一位玉粉。这是一只玉角形杯，也许是玉匠希望借意犀牛角能溶解毒物，便成就了这只无公害杯。杯子的主人一定好酒量，因为玉角杯不能直立，超过100毫升的酒必须一饮而尽。杯子的外侧雕刻了一只中国传统的魁文，龙的形象几乎遍布汉代装饰用的玉器，它是龙形玉佩，它是龙纹玉璧，它是龙凤纹重环玉佩。2000年前，它叠放在南越王脸上，一如瞳孔，望向人类不可见的地方。身处内环的龙托起外环的凤，执手相看，雕刻者将内外环的纹饰设计为不同的方向，让人错觉双环旋转，气运便由此而生。生者佩玉，以比其德；亡者敛玉，以慰其灵。随葬用玉在汉代表现得更为极致。当时流行的观念是，用玉器随葬，可以保住墓主人精气不散。在汉代君王的葬礼上，堪称奢侈品的玉衣风靡一时。愿载体而为衣，安君王于九泉。这2291片玉被红色的丝线串联，与那些金银铜缕相比，这件属于南越王赵默的丝缕玉衣有了属于自己的红色血脉。南越国，秦汉帝国的南土，这里的玉承袭了中原玉文化的正统，也融合了海外异域的风情。玉，石之美。玉，比王字多一点。即使身为王，也会在时间里淹没。有了玉，便多了一点能与时间并肩的力量。有玉而安，身体因此安住，大地因此安住。安住在对永恒的祈愿与向往中。